来就盗贼上分啊，就这么留吧，真的。我跟你讲，首先你别管明年能不能玩，现在你还能玩，你就快乐的玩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你现在就快乐的玩，然后明年的事明年再说，说不定有转机呢。没到最后你永远不知道的啊。我碰到了猎人内战吗？哎呦，我给捏坤了。哎呀，这啥呀？那说不定人家关一段时间又重新开了呢，只是现在很多人都在说那段时间可能会有点久或怎么地，但也不一定的呀，别这么悲观啊朋友们。哇，这两个其实是最好的，因为这一出三一突袭我觉得反而不好。我已经不记得上次我遇到他是什么时候的事了，我都感觉我已经配不上他了。啊，我可以代理了，朋友，你放过我吧。我算哪根葱的？哪根葱哪个蒜的？有，有。哎呦，下回变不了身啊，烦。这里面东西无所谓的，只要我一撞变身了就能全解了。但是我这回变不了身，我有点烦。我觉得这个剧毒需要解的，因为他一个一杠二场面不会到哪里去，有剧毒你什么场都站不住。猎人的快乐开捏，我李大爷，那去吧。那这回合先不捏吧，或这回合把这个打了以后捏个坤下回合用。走好，什么弟弟？这是啥？好弱，捏了坨屎，就费用低下又很能出去。哇里大爷，我是有多爱那个东西。哎，这回我拿恐狼我能出去，我觉得拿个零费的吧，就灵活呀，就一定要拿费用低的。那只要是左边的几个一点用都没有，我拿个四费四二六，这个牌是个七费，更加出不去了。这捏了啥呀？哎呦，太烂了！这啥捆，蠢翻天！我再也不捏了。
一脚，说不定真的有点机会。给我来个九吧，九五四直接，我返场了呀。再一个友方野兽死亡后抽一张野兽白，并使其获得加一加一，想想我觉得挺强的。这是啥？天哪，我静静。这两个是啥？食人鱼是野兽呀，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？哟啊，三个，我以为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别慌。哎，你说我能给对面鼠王拉过来吗？把他下了，那有什么梦想呢？咱玩猎人不就为了个捏坤吗？哎，对面为什么这么开心的结果野兽啊？Oh yeah！ 对面为啥姐这么开心啊？为啥不打脸呢 ？Oh yeah！ 他鼠王跟我殉情了，暴怒之豪是啥意思？啊，抽牌。看，鼠王跟我殉情了，我又能抽个野兽了，你敢信 ？Oh yeah！ 哦呀，坑了，真是啥，太坑了。那我捏个坤。哦，阿福。天哪，五费，八费，哎，八费太坑了，五费吧。那么我想想看，我其实我觉得挂爆炸好。毒了吧，虽然我是个爆炸，但是毒掉吧。这一攻踢脸也没啥意义，讲道理。靠你了，朋友。捏死一个，好，上大分。只是你可能偶尔会输两局，输得你特别的不爽，但玩是没有关系的呀。没搞明白福利在什么地方领？你那个左上方不是有你的名字吗？你那个名字里面点开，是不是有你账号、你的 ID、你那个什么东西？旁边有个兑换码，你看到吗？风车里面有个兑换码的，是英文字母，那个兑换码输到里面去，就能给你送一个橙卡，就这么领的。怎么领橙卡？输入兑换码呀，朋友们。你这个游戏左上方是你的名字，点开旁边就有那个兑换码。好消息，晦气沉底了。这不是我卖不卖力，我觉得好游戏就值得被推广。本来这游戏真的就是好玩的，不管你们信不信，你不信星期你再来看我，我就是去播这个游戏了。就不知道你们在那儿技巧啥，就不信吗？是不是？所以我希望如果大家多一点人玩的话，对这游戏有一点基本的了解，那么你们看我直播的时候也欢乐一点，就不要就很晕啊，这个是干嘛，这个是干嘛的，就是我也不是很厉害啊，讲道理，但是大家可以一起玩啊，是不是？有我这手牌，就这手牌如果能打下去是很好，但是我这手牌很怕被对面脏的，对面现在挂的奥秘我破不了，下回合我一定要给他破了，这里一定要努力破奥秘，为什么呢？防对面那个四杠三来脏我，但我这手牌真的没办法。哎呦，我觉得如果是个意义，我让他破这个牌，这个牌现在对我来说没有用，想想不，还是给这个吧。不是爆炸和意义啊，
哦，爆炸，没事儿，再爆一个，爆变身，啊，爆了个灰。我以后不播炉石，不是，我会穿插着播，因为现在版本末期啊，你说我天天播接套牌，大家看的是不是也无趣？讲道理，不是不播，是我想找一点别的游戏可以偶尔播播炉石，偶尔播别的啊。预告一下，我下周三还是会直播的，因为我要和 Sky 一起解说 Moon 的比赛，就是我想尝试一点别的东西，所以对不对？就无所谓的，大家愿意信就信，不信就随便。挡刀，清算，马吗？老是现在炉石版本末期，这个卡组，别说你们看的无趣，我都觉得无趣啊，你知道吗？你看我都玩猎人了，都摆烂了，你知道吗？确实就，我不是不愿意去做新卡点评，我很乐意做的。那个什么雪岩说萨满的那几个视频都是我自己剪的，也挺欢乐的，但是我就怕我做了那个视频，其实那个视频也蛮累的啊，我自己不是专业的剪视频的，所以就有一说一，我就怕我自己做那个视频然后确实蛮累的蛮辛苦的，然后下面评论全是无所谓了，我你说对吧，那我也不好受啊。就是如果你不愿意看了不愿意玩了你就别关心就好了嘛，是不是？还差两个，因为做那个视频确实相对我其他的视频来说要累那么一点点嘛，但如果大家愿意看的话我很乐意做啊，想看对吧，那安排了，那没关系，那直接安排了，没事。哎呦，我差一个助能怎么办？哎，那要不变身吧，赶脚这里变身真的好。哎，我觉得哦，变身摇一个动物伙伴好一点，比射箭要好，因为动物伙伴这里出雷欧克是打二一样的，出米莎不说，先拿这个，出猪就厉害。冰冻毒蛇，我要拿这个，这个其实也厉害的，但是拿这个可能更好一点，对吧？我觉得按照我的人品，我可能会出猪的。还不如射箭，回去乱斗，住！滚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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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猎人打贼是真的爽，这场面你能看得懂，你消失啊，他乱斗了，这里面有乱斗的，你斗，九没了，九没了，我出猪是四攻加这个你也死了，这几张牌你不绝望，对面可能看了我的牌直接投了，暴龙哇，平时我被盗贼怎么折磨的，你看看，还天哪呀，啊，这分上的啊，又是个贼，这个牌打狂野那肯定是不推荐，因为我不知道现在狂野是什么东西，还有什么千甲德呀什么的，这种牌怎么打千甲德会哟，这卡总能分享一下吧，好呀，没问题啊。
我还没有试过双人模式，我准备直播的时候跟大家一起玩一玩，看一下双人模式那个对积分有要求吗？还是说你多少分能玩啊怎么地啊，我不知道啊，我想去玩玩双人模式，但得找一个厉害的。还行，是 PVE 是吧？那是不是得有多少级以后才能打呀？下月和我刀有了，我不能挂刀这里。嗯，要不要跟你晦气组队？你多少杯啊？说的是 PVP 吧？我不知道，我没玩过呀。哇，你大爷！哦，这个可以。想过牌，做梦下辈子吧。那我还能占个二杠二。没奥币了吧？哎呀，我好想抽刀啊！感觉五也厉害，这也拿七其实不厉害了，因为七。七助能不了了，那估计电脑还蛮厉害的，我跟你讲，他变身我不亏，因为我还能再压一下，不过他应该出四个二可以给我换了，那这里我应该可以出这个了，我一直卡费打也蛮难受的。其实大地现在是十二，我刀出不去了，我看了我底下那两张牌，感觉刀也没啥用，一个二杠二，一个七，除非拿掉这个牌里面其他那个牌是个野兽。现在我摸不到五四四，拉不了那个四杠三，这把刀也就那样了。那那个东西应该送蛮多奖励的，如果它那么难打的话，就跟窝窝里面打那个团本的概念是一样。那你不是要爆牌了吗？你确定吗？那行，全场打二，那刚好。打二，提刀。啊，我应该先提刀砍他一下，这样我能不掉护甲，不过也无所谓了。保得好，对吧？这里就稍微的细那么一丢丢，虽然也不是很重要。我到底拿啥？我拿个这个吧。这真的没用啊！这什么鬼啊？就尽量我们能不卖护甲不卖护甲啊。好，两张好牌。大地再见，看一眼，打十二，送你吧。哼，狗东西。哎，这把我就是
关键点在于我抽不到野兽，我探底的东西太烂了，那什么鬼。这是六费，我觉得就拿六费吧。哦，我真的是要吐了，请问这是些啥鬼东西？我这个你是什么东西啊，一定要赢，别给我压力啊，这说的我怪慌的，我你大爷。还行，瞬间助能了。嗯，直接出吧，触发了王宇是灰熊，对不对？两个二杠四，谢谢奔跑的牛二娃送的爱的纸鹤。哎呀，这边大地了，你还不大地，谢谢啊，又过载。算了算了，我发现吧。不可能是鼠王呀，一直是灰熊呀，因为灰熊是触发的王宇，复活不算触发的王宇吧？我不知道，我觉得不算呀。我只让对面回这个血，我应该没有什么牌能给他解掉吧，这个休眠一样的。谢谢奔跑的牛二娃送了一个比心。哎呀，兑换马风车里啊，朋友，对面把我大地偷了，但是对面还有他自己的大地。晦气，我们一起推翻旧日的主宰，意义滚吧。找一个吧，蝎子阿福，这都好好，拿阿福吧。哎呀，阿福其实是最弱的，但是巫妖王的牌能不要吗？你不打吧，里面有那个技术消灭，你三锅没打伏笔了，太惨，这也没打，太惨。来，
给我一把刀。现在是重复阿福了，但对面是个异异，我给他这个五了，我没牌能破这个异异了，给你，我不要。好惨，苟活的盗贼，给我来个小牌。今天踩着盗贼上分啊，哦，三位数了。